古早味弹珠台、木座筛骨机、客家花布灯饰，透着暖洋洋的黄光，让人仿佛一秒置身小时候的阿嬷家。这正是餐厅老板林哲熙想带给顾客们的怀旧氛围。以前阿嬷家三合院正面就是长这样。那小时候我跟弟弟他会在点阿卡这边晒谷子，晒到这边还有画方格子。以前没有手机玩，就只能跳格子。然后还有阿嬷的灶咖，木座溜溜球、拨浪鼓，各式五花八门的怀旧玩具。不说还以为走进30年代的杂货店，但其实这是间农家菜餐厅。曾经是北漂青年，林哲熙年轻时就来北部打拼，做起小生意。在台北的三峡老街做一些古早糖果，比如说龙须糖啊、棉花糖啊、古早糖果的一个贩卖。好，那在13年前跟弟弟合作，一起回到了我们的家乡宜兰这边来创业。回到土生土长的宜兰开餐厅，熬过草创时期，却碰上疫情来搅局。以前那个爸爸妈妈他们说的，做餐厅啊，你要做餐厅啊，你别去夭掉啦，因为我们自己就吃的，怎么可能夭掉？从来没有碰过这一次的疫情，我们真的饿到了。一次休1年就算了，第2年也这样，第3年也这样。疫情严峻时，生意门可罗雀，不少中破塞也选择转职，对餐厅形同双重打击。林老板开始着手进行餐厅的系统升级，导入 WPOS 系统，营运绩效逐渐回升。说我们今天来客数有6个人，好，我们就按 OK。那我们用完餐就可以准备6人份的甜点，点下去，我们6人份的一个合菜选择就会直接清楚的把它打在我们的 POS 机上，然后出单给我们的后台。WPOS 机来客数设定，连接后台，厨房同仁同步跟外场人员连线。加值服务，比如说我们的客人喜欢吃辣，或是小辣，不要胡椒，或是他要少油少盐，我们都可以另外做设定。点餐备注都在 WPOS 机里完成，比以往手写少了3到5分钟，也减少出错率。如果炒错菜，用错菜那个时间就更长了，因为制作一道菜少说也要10到15分钟。整个流程下来，加上 POS 机的辅助，一组的客人应该可以节省掉10到20分钟的时间一桌。林老板表示，依据经验，客人多在1小时左右用完餐，整体流程因为导入新的 POS 机，上菜、接待等服务都更加快速，翻桌率至少提升2到3成。餐厅在疫情趋缓后，生意终于恢复往日荣景，智慧工具应用也让营运更加顺畅。欢迎各位贵宾，南投一日游，请上车。民众开心踏上游览车，小而美的精致包团行程是旅行社最夯的服务项目。旅行社总经理林静月谈到家族事业，原本是全台最早的客运货运公司，但大环境改变，路客骤减，转型成旅游业接待小型团客。国人就是日渐比较说需要精致的小团，团体上面40几个意见。那如果一个家庭出游的话，把我们的9人座，甚至9人以下的车子，那这样玩起来比较舒适，那行程比较可以对得到自己的点。公司转型后业绩更稳定，却碰上疫情，旅游业进入寒冬。疫情前我们大概每天出车是30几台到40、50台。那疫情最严重的时候，我们可能是连一趟都没有出，因为疫情的时候人心惶惶，都没有人敢出门嘛，趋近于0啊。对，大概是这个样状况。客制化行程本就耗时，小团与饭店的议价能力也有限。在导入智慧旅宿系列工具后，不但节省时间成本，旅行社人力也更加弹性。耗起来可能整个还要达到半天以上，光接电话的人员对我们其实旅行社就是很大的消耗。而且在疫情的过程中，我们人员也是减少。那现在用这个系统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不需要这么多人力跟客服。智慧机器人客服省去电话一来一回的沟通时间，加上公司客群很大一部分是65岁以上的长者，智慧工具对长辈们来说很容易操作。点击好康行程，这边里面都是我们的行程的列表，那包括地区、日期，上面都有很清楚的可以做选择。现在70几岁的阿姨也都会用 LINE 了，对，就不需要再打电话，因为有时候老人家他们打电话也可能大家沟通上也不一定很清楚。那在LINE上面他们直接挑选自己的行程是非常方便的。
导入系统后，旅行社订房上定金节省5%，系统行销也带来许多新客户。疫情下，人们减少外出用餐以及旅游的需求，严重冲击餐厅生意和旅行社的业绩表现。好在透过数位工具的运用，不但改善了小微企业们的困境，也让疫后复苏上整体营运回升的过程变得更加顺利。